伤寒表症还没有解的时候，你没有开始麻黄汤的时候，心下有水气，干呕发热而咳，或就是有的时候有，有的时候没有这个症状，这是副症。主要的症状在这边，发热而咳或打嗝或小便不利、少腹满或喘者，小青龙汤。好，小青龙呢跟大青龙都可以看到表有寒的症状。小青龙汤呢是表寒里寒，当你看到表寒里寒的时候，就可以开小青龙汤了。那什么叫做表寒里寒？病人呢发热恶寒，身体疼痛，没有汗，脉是浮紧的，咳嗽。哎，你咳嗽是什么痰？我咳嗽是白痰。口渴不渴？不渴，这是寒嘛？寒的人不会渴的。好，痰是白痰，舌苔我看看白色的，然后这个就是已经是小青龙，表寒里寒。所以病人出现表寒里寒的咳嗽的时候，小青龙汤。好，小青龙汤。那你有处方，比如说你到买有诊所用科学中药，你就开个小青龙就结束了。好，那日久了以后，你就知道小青龙，就里面的内容就忘掉了。好，忘掉了以后你不会变化啦，啊，不会变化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就老师我遇到这个气喘，看似小青龙，8成是小青龙，2成不是，那你就不会加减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还是方医还是要了解一下比较好。好，我们这个汤剂都有记的方法。好，那这个你看啊，从这边看，你看心下有水气，心下指的是胃的地方。好，那干呕，好，发热而咳，病人有发热，好，就是这个发烧，好，小青龙汤。那小青龙跟大青龙呢，这两个我们用在气喘上用的很多。好，临床上看的时候，我归纳给诸位就是夏天平常他都没有喘，天气热的时候开始喘，就是大青龙汤症。好，那有的是平常都没有喘，就是冬天天气一冷开始喘，小青龙汤。好，你就用这个汤方来做加减。好，因为是里寒，因为身体里面有热，它就跟着环境同气相求，一热它就发了。好，因为里面有伏热在里面，那里面有伏寒在里面的时候，一冷同气相求，它就开始发了。好，小青龙汤。那当你知道这个以后，其他的你用这个经方呢做你的基础方，对不对？便秘的时候加一点大黄啊，头痛啊还可以加一点什么诸如此类的。好，老师刚好月经来怎么办？可以加减一下。好，妇科的东西，好，就是看你，但是青龙还是青龙。我们用青龙的意思就是什么？麻黄，因为麻黄是青色的，青色青像一根像竹子一样细细的一根。小青龙汤，那小青龙汤这个或渴或利或瘀或小便，好，这都是不一定有的。好，那里面是热的话，病人如果有口渴，他喜欢喝的是冷水；里面是寒的时候，他说我不能喝冷水，喝得很难过，要喝就喝热水。好，这是里寒表热，就是里寒还是里热，从喜欢病人想要喝的温度，什么温度的水都可以做依据，就可以作为你的判断依据。好，你可以依据这个来决定里面是寒，里面是热。一般来说，里面是热的喝冰水啊，里面是凉的就喜欢喝热水，这是 common sense 嘛。啊，这样想就好了。那有的人是他不跟你讲他喜欢喝什么，我就是喝茶，喝热茶，我逼着我喝热茶。那你就会误解，你说你要想的欲望是什么？欲望，对不对？欲望是想喝冰水，但是我逼我自己去喝热茶，好，刚好是反的，好，所以你要问他的欲望是什么？好，小青龙汤呢？好，看方子，好，你看小青龙汤，我们叫麻芍姜辛桂附草拌，麻黄，读书考试的时候偷懒嘛，就是麻黄白芍干姜细辛桂枝五味子甘草半夏，小青龙汤，好。就是偷懒，我们有读一个字的头嘛，对不对？不然这个怎么背？好，那你如果当个医生开处方的时候，书翻开来看，当了病人开水嘛，不好意思，对不对？才4稍背一下，当然你如果是不记得，你就开个小青龙，写个4个字，对不对？叫病人到外面去等药，然后这就翻。那还有就是本剂就做好了小青龙的无所谓，对不对？否则的话，像我们被训练的，拿笔都开起来就是小青龙汤啊。对不对？以前被教的时候，不过就扁了，对不对？现在是不能扁了，最近才立法不能扁了，以前我们还没扁，对不对？你们都很幸福，一定要记得，那我们就要想办法去背它，对不对？那对不对？又不好背啊，这背的方法。麻黄3，芍药3，你注意看这个比例，好看比例，芍药3，细辛3的干姜3、甘草3、桂枝3、五味子半斤半夏，五味子还半夏加重，其他都是等量的。好，等量的。那这里看到五味子了，好，前面大家都看过了。好，五味子，五味子呢，为什么叫五味子？就是酸苦甘辛咸嘛。好，《神农本草经》上面所以诸位
看到这个经方了以后，回头看看我们前面讲的《神农本草经》啊，就可以知道五味子干什么。它有5种味道是混合在一起叫五味子。好，它主要的功能呢是要治疗咳嗽，咳嗽五味子非常好用。半夏呢，为什么用半夏？也是治疗咳嗽。好，治疗咳嗽。半夏呢主要是祛痰，所以如果半夏跟五味子合在一起的话，化痰止咳，半夏就变成化痰，五味子是止咳。好，那为什么要用干姜？干姜是药是温，干姜跟生姜不太一样，生姜是散胃里面的寒，干姜是温中，是温肺里面的，肺里面太冷了，我们要用干姜，所以我们有甘草干姜汤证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干姜附子汤证，好，甘草干姜，所以干姜是能够去肺寒的，好，里面的太冷了，好，因为小青龙汤是里寒嘛，好，里寒。那这个细辛呢？过去对细辛这个温病派的时候啊，细辛有毒啊，不能用啊，这里又在祸害我们的经方哈。细辛呢非常好用的药，细辛是滴水去水用的，所以我们身上有蓄水的时候，这个水不是很大的水，很大的水很强的水，细辛没有用啊。好，但是水气的细辛绝对有用。哦，水气。小青龙汤有个人他告诉你啊，医生我咳嗽很厉害，喉咙痒，那我嘴巴不渴。他已经讲完了，他要小青龙了。哦，你根本脉都不用摸了，你就小青龙开出来，你这个还没有表寒，也没有发热，开个粉剂给他吃就好了，就好掉了。啊，为什么喉咙痒？喉咙痒就是水气不断的往上冒，喉咙里面痒。啊，这是标准的小青龙汤证。小青龙汤里面有细辛在里面。好，所以细辛的目的呢是能够，因为里面有寒水，所以干姜去寒，细辛呢能够去一点水。好，细辛，所以我们后面用了细辛很多。好，我咳嗽我常常也有细辛。好，那小青龙汤煮的方法呢？好，一样，你看看煮好这个8味药呢？好，这个先煮麻黄，好再煮。好，一样取3碗嘛，先喝，趁温的时候喝1碗。如果病人有口渴的很厉害，因为半夏涤痰的力量很强，张仲景在经方里面《伤寒金匮》，只要病人出现口渴的时候，张仲景一律不用半夏。好，因为半夏能够止呕，但是半夏那个口渴的人呢，吃到半夏嘴巴会更渴。啊，因为半夏就是排水力量很强。好，所以有口渴的时候绝对不加，好，就要把半夏拿掉。这里是看到瓜蒌根的，瓜蒌根呢，好。如果有口渴嘛，好，把半夏拿掉，加瓜蒌根。瓜蒌根是很有名的止痰的、治渴的药，口渴的药哈。所以说，如果糖尿病的人好有口渴，好，我们常常用瓜蒌根。我前面介绍过刚劲的葛根汤、葛根麻黄桂枝汤，桂枝汤加上葛根麻黄变葛根汤。如果说我们把葛根麻黄通通拿掉，把桂枝汤加上那个瓜蒌根的话，就变成柔劲的处方。如果病人稍微有下痢，好，把麻黄拿掉，加原花，好，原花。我们甘遂大吉原花，原花很凶悍，哈，原花如鸡子大。那原花如鸡子大，你看的好像很多，实际上原花非常的轻啊，所以你拿一个像鸡蛋黄大了，搞不好一钱还没有1/3钱，啊，很少一点点，大概才1克2克左右，啊，原花一点点。那会用到原花，是因为肺里面有积水，啊，有积水。那如果说益者去麻黄加附子1枚泡，若小便不利，好，少腹满者去麻黄加茯苓，好，若喘去麻黄，这个后面哈，这不对，这个是原来张仲景那个经方里面有这个写到这一段，我想我们大家都认为这个是错的。最后一个这里是，如果喘的时候去麻黄，喘是更要加麻黄，不可能说喘是去麻黄，因为麻黄本身是治疗喘的，好，所以后面一定是哪个家伙给他加进去的，不晓得是哪一个朝代哪个家伙干的坏事哈。这个不对的，好，这个，但是我还是放了，因为我保存原书嘛，哈，只是不晓得哪个家伙害人哈，害了这个，你害他岳母，害自己岳母就罢了，怎么害了我们后面人哈？所以这里要删掉。好，那如果有喘，我们可以加麻黄哈，加杏仁，好，去皮煎啊。过去为什么会中药其实没有那么细，说去皮煎啊，里面比较有毒，实际上比较苦啊，比较苦，就像莲子的心比较苦一样。好，那像这种呢，后面的加减的方法，我们处方常常后面有加减，好，加减，那就是啊，比如说你加附子1枚，泡制过的附子，好，为什么会泡制过的附子？好，因为有益，就是隔逆，好，隔气打益气，胃里面太冷了，我们要用附子的热量，好，诸如此类的，好，那
这个都大家都不要担心，我们后面会介绍处方的时候哈，在介绍单位的药，诸位都自己会去加减。但是基本方一定是这个麻芍姜青桂乌草柏8味药好的组成，好8味药的组成。那再回头就要记得，表寒里寒的时候，病人咳嗽气喘，小青龙，好，大青龙呢表寒里热，这样子讲诸位就了解了。这个第46条，伤寒，心下有水气，咳而微喘，发热不可，小青龙汤。你看啊，有咳又不渴，好，微喘，这一看就晓得就是小青龙汤症。心下有水气，这个水气在胃的地方，这个心下有水气，累积的有这个寒气在这个地方，好，那小青龙汤里面呢，又有干姜，干姜半夏，它都可以把这个水排掉，好，胃心下的水排掉。那小青龙汤吃了以后呢，如果有渴，这正常了。小青龙汤本身是不渴的，因为里寒嘛。吃完药以后口渴了，我想喝水了，寒去掉了。比如说，光是这两个字，这几个字，服汤解渴者，止寒去，欲解也。好，光是这个，我们延伸到很多这个地方。比如说，你治疗一个病人，肾脏病的人，肾脏病尿毒积水的肾脏衰竭的人那不口渴的，看到水也不会想喝的。那你是为什么吃了你的药，我是又流汗又口渴？这是病欲解要好了，知道我意思吗？这种口渴，所以口渴呢和胃气回复是相同的结果。本来我这个感冒是吃的那个没有胃口，肚子我发烧，这个流汗，肌肉酸痛，但我没有胃口。现在吃了你药以后，胃口回不来，肚子很饿，想吃东西，这都是好的现象。原来不渴，现在渴了，就是里寒去掉了，渴就出现了。上面呢介绍到小青龙汤，就是太阳针的上篇。太阳针呢分上中下3篇，太阳篇是最多的。上篇里面呢几个，我就后面我们列了几个重点，诸位一定要知道。刚开始得到病的时候，正气还是强，邪气尚前，要迅速的攻掉它，这是上攻治未病。一查就到处方就下去，经方你就开。所以以后诸位开经方的时候，你周围的人都受惠。为什么？根本还没有病，才到表面上，你根本没有到里面去被你治好了。所以你一家大小，大家平安啦，根本没有病嘛。中医认为百病风之始。百病，我们常常在治疗肝病或治疗内科病的时候，这本来是肾脏病或者是肝病，治疗那个胰脏病或怎么样，肺病，它从厥阴症寒热并结，厥阴症就在变少阴症变成太阴，变成少阳症，变成阳明，知道它不会死了，因为阳明无死症了，